大家好，我是蔡明宪教授。今天我想来跟大家介绍一个在我们减重手术的个案里面很常见的疾病，我们称之为呼吸中止症。首先，我们来看看什么叫做呼吸中止症。呼吸中止症就是说，一个个案他在睡眠的时候，呼吸会不自主的终止，有的时候甚至会终止高达每小时上百次以上。呼吸中止的原因通常是由于个案的呼吸道组织过于肥厚，导致呼吸道容易阻塞。当呼吸停止的时候，身体会暂时处于缺氧的状态。如果呼吸道没有及时的获得畅通，那么血中的氧气浓度会逐渐的下降，严重的话可能会导致中风、心脏病，甚至是生命危险。体重过重的个案，呼吸道阻塞大多是由于组织过于肥厚的关系，所以根据研究，只要能够有效的减重10%以上，那么肥厚的组织就会变得较薄，呼吸道也比较不容易被阻塞，呼吸中止症的次数就会大大的减少。我们都会提醒我们的个案，特别是有严重呼吸中止症的个案，在成功减去体重之前，一定要特别注意以下几项事项，来降低呼吸中止症的危害。首先就是睡觉的时候姿势要特别注意。根据研究，当个案仰卧睡觉的时候，舌根容易往后倾倒，挡住呼吸道。这个时候，如果能够把睡觉的姿势改为侧睡，或者是半坐卧的睡姿，那么呼吸道被阻塞的机会就会大量减少，呼吸中止症的风险也会跟着减少。其次，我们都会希望个案能够戒烟，还有戒酒。抽烟会进一步降低肺部交换气体的能力，使得血液中的血氧浓度更低，更容易因为呼吸中止症而产生并发症。而酒精的作用呢，也会抑制中枢神经，让睡眠的时候呼吸道比较不容易被自主的维持，而加重了呼吸中止症的风险。如果借由改变姿势，还有戒烟戒酒，个案依然有严重的呼吸中止症，那么下一个可以做的就是借由放置口鼻的呼吸道维持器，或者是使用一些正压呼吸的器械，来帮助个案度过成功减重之前的危险期。以上就是我跟大家介绍呼吸中止症的危害。如果各位个案发现你晚上睡觉的时候常常有打呼的情况，你很有可能就是有呼吸中止症，应该要特别注意我们以上的提醒。如果你对我们这一段视讯有兴趣，想要获得更多有关于减重手术的资讯，欢迎各位订阅我们的 YouTube 频道，或是点击我们这一段视讯下方说明里面的 Line@ 连结，加入我们的 Line@ 生活圈。我是蔡明宪教授，今天谢谢大家的观看，我们下次见。